大家好，我是志高李金红。今天很高兴为大家介绍我们公司一款高端螺杆空压机315 SCYT。该机是志高为矿山、水井工程行业量身定做的大功率315千瓦机型，动力强，性能稳定，能高效解决市场所需。此款机器有移动和固定两种形式，可供选择。315 SCYT 在原300 SCYT 基础上进行了升级，发动机标定功率升级到315千瓦，排量增加5%。该机型配置自动转速调节，既智能又省心，让你告别繁琐的调节操作。动力强劲，启动性能好，性能稳定可靠。机头为公司自主研发设计，带有油泵配置，能强制润滑各轴承，使机头寿命长，工作稳定。该机配有高低压双压力档，一键切换调节更方便。冷却管路为精密无缝管，液压胶管，寿命更长，清洁度更高。空压机有冷却器，采用2片式结构，内阻低，使保养维修更便捷。机舱内置荷叶式隔音门板，降噪且不影响维护保养。整机排污口集中外接，方便维护保养。空压机油率为原装进口，品质有保证，可靠性高。315 SCYT 螺杆空压机真正做到了高效、节能、环保。志高机械致力于为您提供更好的供气服务。关注志高机械，为你带来更多资讯。